美美悍将。哇，好厉害哦！他超快，他上去了。对啊，他就扑通扑通的。对啊，这个确保绳很棒哎，我觉得我好像在那个攀岩走壁一样。很棒，劈腿了！只有你自带音效还劈腿。哎呀！哎，刚刚我有冒汗，我刚刚有流汗，我就有点紧张。有懂我的心情？有，不是刚你以为脚张好开哦。你以为5米而已，看起来没很高，其实蛮陡的。